First blood.应该能秒的，我想一下。操了，我 Q 没打到他，打到就好了。可惜了你。我们死掉了，我感觉。 没打到他，我以为他不动，或者应该果断一点。 还行吧，57的。<咳>
这补刀是压了很多，除了补刀数量，还压了很多等级。 打他一套。A、E三环直接秒杀。 结束，他掉太多补刀了，他没好好补刀，请赶紧大姐姐死掉了，小威恩。 就等他先R我，他不R我的话还好，他不R我至少我 A 一下，那防御塔有可能多打我一下，我要交闪，他太紧张了，我。他也推不动线，9分钟90刀，我操，这把补刀好稳健，这靠着补刀就压了50，50就1000经济了。 上走，也有被我推的波线杀，这波本来推过去，他太着急了。 Thank you.
他又不见了，这怎么玩你？七十了，差不多七十刀了。要不要回家买三箱再出来？算了，直接交闪杀他。发现我九点钟睡醒，这状态很好。我发现我七点钟反而不行，这是为何？鹰眼怎么用？鹰眼是什么东西呢？你所说的鹰眼，它是一个什么东西？鹰眼是什么意思？失误了，没卡好，那防御塔的东西挺没的。甚至不能擦伤我，死吧！别看我残血就来跟我打，没装备的呀，兄弟。哎，青钢，你这英雄太弱了。哎，我操！我刚刚看到了。走了，我操，这太有钱了，想买什么想什么，买什么，120刀，2000多了，120刀呀，这
对面还玩个锤子，这英雄带强攻，为什么要带强攻呢？他带迅捷步伐是最优解的，这东西对线前期很弱的，你带强攻，带强攻是纯属没事，没被人打伤过。 这英雄是不能带强攻的，最后一下 A 的时候再摁一下 E， 然后那个平 A 会带一个妖攻上，还好吧，主播的张飞真厉害，还好。哇擦！还行，杀死。我能一套秒的。那这东西也是跟建模一样，打什么都能打，但是前期有点弱。它跟建模一样，都是个很吃力不讨好的东西。 这前期特别吃力不讨好，吃力且不讨好。明宝说声晚安，晚安，拜拜。 出来又死了，臭！拿下兄弟们，搬建模，对面老搬建模，现在很多人都爱搬建模，现在好像搬建模。